Hello， 大家好，我是云姬，欢迎来到我们的 Minecraft 技术训练系列第28集。那上一集呢，我们把我们的蜜蜂给带回我们的家里这边附近。那现在这些蜜蜂其实都有顺利繁殖。那这段时间呢，就是在忙于一些东西，对。然后我们就是在私底下的时候，我还是有做一些就日常该做的事情，比方说把我们的羊给繁殖，对。现在这边很急，牛耕助这边也不意外，都非常的多呢。那以上就是我们大致上就是做一些日常的事情。好，那我们今天这集要做什么呢？我们上一集不是把我们的蜜蜂给带回家吗？那今天这集呢，我想要盖他们的一个繁殖的场所。那我们要盖我们的繁殖场所呢，就是会需要我们的一些蜂巢以及蜜蜂。对，那至于我们的蜜蜂繁殖室呢，我想要把它盖在这边。我觉得这边感觉蛮适合盖一个蜜蜂的养殖场。各位不知道觉不觉得啊？我个人是觉得还蛮适合的啦。只不过我觉得到时候我可能会稍微把这个山啊的那个一些石头把它换成泥土，这样子就把它换成草地，不然这样看过去其实有点光秃秃的。对，虽然我不知道这改下去我会花多久时间了，不过我们加油吧。那我们说到我们的蜜蜂，我们先盖好场所，然后再把它们给移架过来。就这样吧。好，那这边的话，我是想要先把它挖一个就是稍微平一点的平台出来吧。好，那我们就开始动工吧。不过话说，已经2020了，各位观众有没有对自己有一些新的目标啊？就比方说给自己定定一些新的目标，像是钱赚更多啊，上学读书读第一名啊，各位有没有这样想过啊？新的一年，那徐基个人也是有哦。心里是希望今年可以稳定一点啦，希望至少一周都可以上一步。好，那在我们的空间挖好之后呢，我们这边都先给它换上我们的泥土材质哦。我们这下面呢，我还会再额外再挖一层哦，就是我们这边会是铺我们的泥土，然后这下面会是空着。那等一下我会再告诉大家，我们这边等一下的要怎么做。挖好两层之后，我们这边可以先铺上我们的铁轨哦。那这边就是我们的采集装置，对，我们采集装置就是在这边进行采集的。好，那我想想看哦，我们大概算一下，这边是两格，我们空两格这边，然后这边也两格，然后从这边开始铺吧，然后这样子。然后就像这样，然后围到一样，这边剩两格，这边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开始动工吧。好，那这样我们的路线就看起来是完全 OK 了，就稍微就是这样绕一圈。然后你要记住哦，就是这边直线的话，记得要放上一般的铁轨，不然它会没大像这样一直回圈。然后接下来到这边的话，你不能在底的部分放上你的漏斗，不然它会停住。你必须在中间的部分放上你的漏斗，这样子他就可以把他身上要的东西给运送到这里面来。然后大概他一次大概会运两个吧，刚才两个到三个左右，然后他一样会继续行驶这样，然后他都不会间断，等于是说这个漏斗他会是一个永动机。对，然后我们这下面就可以不用管它了，我们接下来只要弄上面的东西就差不多了就可以了。好，那就把这些都给他堵起来，只不过稍微记一下记号，就是两个空间这样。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开始啦。那这边的话，我先用这个四个木材先做记号，不然其实我也忘记，就是说它的下面究竟是哪几个会吸哦。先放上我们的一颗石头，其实任何都可以，然后在上面放上我们的蜂箱。那我想要有一点区隔，所以这边大概隔两格，然后上来这边再放一个。好，那我们这样铺好之后呢，我们先在这上面放上我们的侦测器，对，然后记得哦，侦测器是要朝上。侦测器放好之后呢，我们在这旁边呢再放上我们的方块，接下来可以在这上面放上我们的红石粉。放好之后呢，我们这边再放上我们的投掷器，对，投掷器，然后要拉转向我们的蜂巢这边哦。那在我们的蜜蜂采集装置基本上就是这样，非常的小，非常的方便。接下来的部分就是我们的装饰部分，以及把我们的
蜂蜜蜂给带进来的部分。先暂时用这两个进行繁殖，然后等到之后我们再来把这个繁殖够多，我们再把这两个拆掉。那以上就是我们的蜂蜜农场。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按一个喜欢。想要持续追踪影片的新闻来的话，可以订阅我哦。如果有任何问题，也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哦。那么我是心机，我们下次再见，大家拜拜。